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啊？我在很久之前啊，给大家讲过一个，就是说这个不小心磕着了之后啊，就磕到胸部。就是我之前有个朋友，就是走路的时候吧，就在屋里呢，他地下有线没看着，绊了一下，然后一下这个胸部就磕到这个桌角上，然后从磕完了之后啊，然后就一直不停的咳嗽。那针对这种情况啊，我之前给大家讲过。那现在又有一个情况，那个是胸部受伤了之后啊，它是不停的慢性咳嗽。那现在呢又出来一个是什么？它是胸部啊受伤了之后，然后呢不敢咳嗽，他一咳嗽啊就胸口疼的厉害啊，就这么憋着，然后呢说这个呼吸音还特别重啊，特别清晰。然后呢，上医院他去拍片了，拍片了，就是心肺呀、胸膈啊，什么各项都拍了，那也没有什么器质性的病变，也没有什么异常。那像这种情况啊，就是胸部受伤之后不敢咳嗽的，呼吸又特别重的，也确实检查也没有器质性病变的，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就可以扎谁？我们可以扎双侧的内关配双侧的阳陵泉。内关可以什么？内关可以调胸肺疾病，它可以什么？宽胸理气。那阳陵泉呢？它也是疏肝理气的一个穴位，所以呢，如果是疼痛不敢咳嗽的，我们就可以扎内关阳陵泉，然后进针捻转得气，得气之后留针，30分钟，然后呢，记着每10分钟给它行一次针。一般的个起针之后啊，就会觉着立马疼痛就减轻了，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今天呢，关于这种胸部受伤之后不敢咳嗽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针灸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近期呢，我将进行这个董氏奇穴的公益直播课。如果想要进直播间学习的同学，可以点击我的头像，然后进入头条主页，然后私信给我，我会安排我的助理把大家拉到直播间。